先从这个资讯设备的提升来跟老师分享一下。首先第一个，老实说很重要的就是我们的网络摄影机啊。哎，网络摄影机真的很重要，真的。好，那笔电的行不行？可以啊，但是呢，我们重点是我们来比较看看啊。对啊，我们的最重要就是要比较一下哈。来，你看，你有没有感觉我这一台还可以？我先收起来一下。好，你看这边。那我在这边的话呢，如果我离开远一点，好，我们有时候上课会离开远一点嘛，那它等一下就会自己来，就是这个镜头它有什么？有 Luminal 的效果，哎，跑掉了，啊，有了，有没有？靠近一点，它会后退，这样有看到哈？对，那第二个。因为老师刚刚会提到说，哎，我用一般的行不行？其实当然可以，但是呢，我们要跟老师稍微比较一下。你今天如果用的，我这里还有一台，这个是对大家的哈，然后这里还有一台这个，这一台，你可以看到，其实我都放在我的前面，哦，我都放在前面。你觉得哪一个视角比较广？左边的，对不对？因为你知道这一台的话，我这一台是有95度的广角，其实右边这一台也有广角哦，只是它是78度。那你没有的怎么办？没有的，我们一般的哈，就是最常见的大概就是63度、60、63这样，所以你能够看到的范围就相对比较少。好，所以我是蛮建议老师，你可以买那个有广角的。那这样子呢，第一个你照进来，你有没有发现？全身进来就比较多。我们现在线上的哦，线上不管是会议或上课，大家最常遇到的问题就是，为什么每个人的头都这么大？有没有？头很大，会有压迫感，真的。尤其人很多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哦，怎么大家都是头而已？哦，那我们这样远一点，其实说真的啊，有光脚的看起来会比较瘦啊。所以如果老师觉得有需要瘦身的，你就广角一点。好，那目前我看到的最大的大概就是这个110度左右哈，这个有一个 Visonic， 它有出一个哦，到110，那个是比较适合像会议的那个使用。那但是我觉得广角太多，事实上有点变形，我觉得就稍微差一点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这个的话，95度的我觉得还 OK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价格绝对是 OK 的。老师一定会想，哎，我当然几百块的可以买啊，对不对？那你看我这个78度的，这个是罗技的，这个几台3299。好，那你看我左手边这一台，几台定价是2450啊，但是我买的时候，今年教师节专案1990。以前我们都会觉得好像买罗技的比较高尚，有没有？但是其实后来发现没有，只有比较贵一点点而已，而且还比较挑。那另外一个就是你所看到的这个，你有没有感觉我在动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帮我做一些对焦的动作？哎，那跟我们右手边这样固定角度有什么不一样？固定角度你看久了，眼睛会累。也就是说，如果它本身摄影机跟我们看电视一样的、啊，哦，你永远都是固定一个角度，你看固定的干嘛省呢？哎，那我现在这样的话，当我举手，哎，他觉得不太够了，他就会怎么样？有没有后退？对不对？就是说，你即使不启用这个功能也没关系，至少你有比较大的广角。但是如果你愿意启用，哎，我有需要的时候，他就帮我蹲运蹲到。那这样整体感觉老师会觉得比较活泼，因为我这样两个左右对比，你就看得很清楚嘛，对吧？哈，所以我觉得说，第一个老师可以思考看看，你可以买一个你觉得用起来比较好的。这个镜头是那个影像是学生端，你就是看到这样子吗？对，我平常比较喜欢就是让同学就怎么样，在荧幕上就能够看到。因为呢，你在视讯会议上没有错，右手边啊也会有嘛。可是它毕竟跟教材是分开的，
好，那所以我通常那边你可以关起来没关系，我就直接进到教材里面来。那我今天有需要在哪边，我就移动一下我的大小，是不是可以自己移动一下？对不对？都 OK 啊。哎，那我们就可以跟同学在一起。好，那当然以我现在的需求来讲，因为今天有一个软体装不起来，好，那所以我只好用两个视窗给大家看一下。其实平常我在上课，我还会把这个画面打开。哎，是的，就是说我今天如果我是在教室现场，我这样上课，那哎，我们现在去 Q 哪位同学有没有？哎，来，同学来来来来来，我们就可以来，你看这位同学在这里。那因为我是混合式的上课，所以呢，线上的同学他可以透过这样子，有没有可以知道教室的状况，对不对？那我有需要，我可以直接把它放大，然后我就把同学，哎，来来，你来干嘛干嘛？那线上，万一他不能来，就在线上的，他可以很有参与感，我知道教室发生什么事情，而不是像这样子，厌万农感的老师级的卡迪亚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像这样子的话，其实我们整体上上课，我们希望同学有比较多的这个临场感，这样就可以出现了。这样 OK， 好，所以您可以发现说，其实网络摄影机像我现在最少了哈，我平常上课我就是会像这样，至少架两个，架两个。那有需要的时候我就把它叫出来，没有需要我就收起来嘛，这样也不影响我们的一个上课。当然，我们必须承认，就是说，有些老师还是不太习惯面对镜头，对不对？哈，因为平常大家是面对学生，不会看到自己。那现在是，哎，我平常就会看到自己，我反而因为这样子，其实我自己会比较知道说，我自己有时候，其实老实讲啦，我上课都会录影。那谁会看？我自己会大概看一下，我比较清楚说，哦，我有时候讲什么之后，我要做什么修正。因为以前也许你就是印象中这样去改而已，可是呢，现在没有影像，然后自己就可以怎么样，自己做调整。好，所以这个其实网络摄影机真的还蛮重要的。那我在这个型号的部分，我跟老师稍微介绍一下。其实我现在用的两台，好，就是你看到这一台跟这一台，都是那个原缸的，也是台湾的厂商啊。好，那313是相对比较便宜，就是你现在看到面对老师这一台，它都是清楚的，好，都是清楚的。那这个的话，之前比较便宜，大概990块而已，现在有贵一点点，好像到1100还1200了吧？嗯，因为最近有涨价。那另外当然还有一个就是，如果你的麦克风想要好一点的，等一下我们再介绍哦。那我另外一个用的，就是你看到我这一台会 room in room out 的，是315这一台。哦，315这一台，那这一台就是像我刚刚讲的那个价格，定价应该是2450，好，2450。但是像今年它有那个教师节专案的优惠，所以就是1990，大概打8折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样的额度，我想老师买起来应该就觉得比较不会觉得说负担那么大。好，那这个是第一个跟老师介绍一下我们的网络摄影机。那再来，当然麦克风其实老实讲也蛮重要的。好，我们一般网络的摄影机麦克风啊，其实大部分收音效果就是中间呐、啊，那有的真的比较差。好，那如果可以的话，老师要比较好的品质，像我这里有介绍那个电容式的麦克风。我在家里面，因为我也需要直播嘛，或者是远距上课，所以我就会用这种电容式的麦克风。我往下走，这个。那电容式麦克风跟没有电容式麦克风有没有差？有，真的差蛮多的。哦，所以呢，我这边这个是罗技的，我给老师跟校长稍微听一下。如果你想要做一个石头的步道，当然你可以一颗石头慢慢放，这是一种方式。但是好，这个是一般网络摄影机的，我们来看看。看看用这个电容式的会不会好一点？各位，现在呢，你的家具已经越来越多了，有没有那个立体声比较不一样？虽然都是
两个都是有立体声哦，但是它整个就是声音的厚度会比较厚了。当然我们现在透过就是扩音器出来哦，会比较没那么准。好，但是呢，您可以透过这样可以了解到，其实一般我们的录音录起来声音是相对比较干一点点。那如果你透过电容式麦克风，整个的那个圆润会度会比较好哦。所以其实如果老师觉得有需要，那我也建议大家其实可以考虑哦，因为声音是我最后一块把它拼凑进来的。因为我们老师教学第一个就是什么，画面跟影像，对不对？哦，那如果觉得老师这样子还不够的，我们再把声音再补足，这样您的上课效果就会好很多。哦，这个，那再来，因为呢，老师的以前都在哪里？是不是都在白板上或黑板上写字？拜托哎，用这支，累不累？我平常上课，其实老实讲，我都是写电脑上的板书啦。啊，但是我的写的字不多，所以以前我都是用滑鼠写，倒还好。但是如果你真的需要写的内容比较多的时候，比如我真的想要把它当黑板来写，我想要像这样子去书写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样子用滑鼠写有没有很累？所以呢，我搭配我的这个一个手写板。好，老师呢，如果你这样在上课，就相对比较容易一点。那当然，这种的板子其实有很多种，我这个也是最阳春的，这个大概就是1000多块，1000多块，这是 Wacom 的。那也有人有相关那个 ，Musoni 他有出那个竹子做的，哦，竹子做的。那甚至呢，有些人有些厂商他出了就是这个就是另外一个液晶萤幕，等于说你在上面就直接做触控，哦，就直接做触控，那就等同你的第二台萤幕这样子，像这样子。那所以那个就看老师的需求，哦，但是最基本的你可以像这样有一个触控板。好，只是老师刚开始写的时候会有点不习惯，我们是被蹂躏很久的，所以很习惯看着萤幕写字。但是老师刚才用的，因为我们平常都是看纸写字嘛，所以你会不习惯说我写在这里，结果他抬头看。好，所以这个是用这种的缺点。但是如果你是一个萤幕的那一种，那就很单纯，你这边看到就是上面，就一模一样。好，这个是我觉得在硬体的部分呢，老师您可以参考一下的。好，那像我们现在现场这里其实也有准备那个网络摄影机嘛，老师你就可以比较看看，杯杯都安呢，你如果跟我一样放在萤幕上，你一定会感觉你的头一定比我大。因为广角有一个好处，就是我不用放太远，我的照的角度就大。另外呢，其实像在疫情期间，我们家小朋友，哦，他国中的数学老师，他就没有用在萤幕上去做，他用什么？就是把网络摄影机的画面放大，直接照黑板。但是你的解析度要够吧，对不对？好像这样子，你解析度够，其实他也可以做的，这样也 OK 啊，就跟平常他们在上课一样，也没有人说这样不行哦，对不对？所以老师最重要是找到什么？您觉得哪一个比较适合你的教学，而且你又更容易得心应手的，这样才是符合老师的需求。哦，我虽然会试很多，但是不见得每一个都是我上课的方式。所以老师您可以参考看看。OK， 好，所以硬体的部分我简单跟老师介绍一下。那这些呢，我在疫情期间也都有分享在我的部落格上，所以欢迎老师您可以参考。那待会呢，我们再针对软体的部分来跟大家做介绍，好不好？OK， 来，我把画面先还给您。